台湾茶产业讲紧青好家下，有许多位大家族一定友好哦。新竹北埔嘅姜阿县，都係其中一三年。日本属嘅姜阿县嘅茶心事業發展到一定好，成立咗到英國、日本同香港。青好家下呢有8間嘅茶工廠，分別喺北埔、峨眉、千葉、很多南投、埔里，也帶動嘅規個台灣茶產業嘅發展。家下因為係北埔第一間嘅洋樓，冇想到以事業安泰又擴張到特價嘅，要到國民政府來台灣時求有過大嘅變化，茶產業沒落嘅公司經營變那過歪樓，只有囤洋樓也嘅賭本銀行。姜阿縣家族嘅人是由細離開北埔重新開始，也嘅期間洋樓日本發展茶風嘅，裡面本企業集團衰過去。一直到102年，銀行破賣洋樓，能經過第三台10錢，囤一個陸客買轉去。這個就是洋樓的聲音啦。也係消防嘅要求，對1965年起始睇洋樓就睇唔到嘅。啲下有冇入嘅樓會唔會買起咯？沒買起，會封起的。有冇本要封起咯？茶房啊！茶房破產。會見你係加蘭麼？你係加蘭麼？哦，隔壁個係加蘭係啊？加蘭在哪裡咯？今年94廖遠盤係姜阿縣嘅細郎，個人鄉第一個台大畢業生，做得講係佢當時一定優秀嘅人才。佢喺台灣銀行上班，是答應家嘅講要做到銀行嘅總經理。但因為從銀老嘅要求同投入變態，歸到北埔同佢聽管工廠。結果冇啊，咁冇奈何啊。用咪冇奈何咯？因為我爸需要他幫忙啊，工廠唔慳啊，所以叫含佢做咗停手。唔過廖遠盤唔知嘅係，佢當時姜阿縣嘅事業造就日幾日嘅下家嘅同時很霸債，一塌糊塗。那個時候有250萬的負債，我回來的時候1碗麵有豬肉的，現在大概40塊還是50塊5毛。我當總經理，我的薪水660塊，250萬負債，你怎麼還？因為時局同市場兩邊嘅公司嘛結束嘅，洋樓本人查封嘅，雖然唔係佢措施呢。唔過新冠投毒仲係有千度嘅懊惱，行過唔甘願。佢同洋樓賣股來，係廖遠盤行過姜李子兩公婆，唔敢想，嘛唔敢講出做嘢10年。假使有能力，還不應該想落去賣轉來。不敢想。一直到2013年，銀行要破賣洋樓，廖遠盤嘅子女將有機會去種錢將老母賣股來。買回來的意義不是在於說我們要回來住，而是我們能夠保留住這個這麼美的一個建築物，然後對祖父也是表示對他的一個尊敬嘛。我想對老人家而言，就是總是一個遺憾嘛，就是把這個遺憾把它彌補回來。會見打電話咧，我就飆到咧，讓我落去賣轉來咧。唔睇得到。要跳冇啊？冇啦。冇跳，賣轉來你冇跳。董建陽想當然爾，對得起我的那個岳父。他這個是他的那個我心之作。佢邊個好高興啊？佢冇動跳。呢個還好。係啊。
你还有梦醒呢？我想我爸爸妈妈一定高兴。你看，好久没有水有汪汪了。离开老木食材提救的，江水路边望的，二马头时边拍的，回不卡一条路，廖云盘一家人行的班的司机。离开用了几年，廖云盘的太妹的强弟女已經13歲嘅，馬嘅路弟嘅對客觀嘅有感情嘅木卡愛離開，食材就唔開腳。等一下，其实没有啦，只是很想念我的祖母，因为她没有看到这个好的时候。廖云盤第三妹妹嘅廖慧卿離開用了幾年，爭小學2年生，還天天。這個幾多木卡已經係60花甲嘅。佢講，佢當時一日家門最趕緊去切嘅，就係細細時節搞料嘅蔬菜。这是我小时候常躲的地方。字很不清楚，可是看得出来是永光公司。那我们在这里演戏啊，演梁山伯与祝英台，演七仙女，演花木兰。恭喜贺喜花贤弟，元帅把千金许配了你。这样，花木兰打架啊、哭的时候，就跑去找阿公，阿公就会给我们一颗方糖，放在我们嘴巴里，所以我们还蛮爱去找阿公的。在個幾多用料，幾間木嘅空落落嘅，落鐵嘅落鐵嘅，唔過講到馬嘅路嘅，還係淺冷冷嘅。要关起来吗？大早用了就叽叽喳喳，天片鬧熱，細妹人睇做下，見做些，見大嘴鼓。有啲人睇無閒嘅準備作燈，有啲人準備糍粑嘅愛本大家食，見蛋、見光，還見調飲來食。做糯米工廠嚟啊？对呀，糯米工厂。哦，歡迎。一路先生小時時嘅用做人家嘅成分喺門口群體熱下。哎呦，全飲到咯！喲，你叫廣東肉是白酒。阿爸妹，你是为了好有好19张来的没？也可以这么讲了哈。平时没有可以吃到，没有到这边来。好做到女才真做得講開啊！今本日係用工人連年嘅第二年，用工公司喺解散嘅22年過後，對民國80年起始，姜亞線呢把啲茶工廠嘅員工向下成立嘅用工會，大家約束講，無論幾多年，每一年攏我再過幾多百戶向下吃飯攞酒。永光會對你來講係青出油哈？為什麼？真袂嘿，特別來回憶紀念我的阿公，嘿，所以不要講了，一講到我祖父就想掉眼淚。其實是因為不是因為我們家啦，是因為是員工的心意啦，是他們要辦的。那因為要叫他回來這裡，所以我們就說叫那倆人盤那樣。哎，本來以前很久一段時間我們都沒有參加。沒有參加？就是我們在台北嘛，沒有辦法嘛。本單共多嘅時間係10點半，唔過8點零。然後就陸陸續續嘅入到用料來嘅，一路同時大家逢到就牽手牽腳上菜比咯。你用料盤睇同內部盤，閃前無共樣咁當然冇共樣，嗰個一係人家對傳統盤嗰時吼，11點半差不多11點半這樣來，因為8點零就來啦，冇共樣。大家來攏前大嘴鼓一睇講物嘅喏。講，其實內邊唔知隨來隨到啊。每樣濟人啊都濟，聽我行啊每樣濟人啊都濟啦。
你袂比较多人怪。我啷讲啊，70块嘞。加酒啦，加2元酒了。马尾东关心的问讲，还欠草毛。你行有没有长途动为行呀？慢慢行。慢慢行啦。很送茶帮了，唔知了啊。对。我去了个之前，行外行啦。哦。行是7、8。花头係講意思，非亦就像係本人奉提的舊案嘅，大家睇用嚟為民意的角頭，講嘅攏係老舊事。佢嘅條那無碰拍嘅老阿伯嘅，就睇無拍嘅口相片地背，前後生嘅切打。嘅客家嘅太老，關事件，啲員工會提計要那樣哦。也全部係用關公司啊。用關公司，也非常老誒。人家講啊，也嘛啥啊？有咁啲嘛啥？對啊。將用工公司嘅招牌在200頁吊掛喺用料嘅大門上，總算做得睇用料同老員工共下食飯呢。羅先生一定歡喜。故事我就在問講，羅先生用料賣古來嘢有歡喜麼？一拜佢講。會發。你昨天說沒什麼感覺呢？看到按動應該這樣。有多高興？跟我們講一下啦！一朵一歡喜。一言難盡。今年千難講出新冠頭嘅話，記住來試酒。為啉酒對用工人來講係一定義的大事。老人講為3項條件，第一為食酒，第二為度假，第三咁我講啦是3種為。他比較斯文，比較差不多啦。這樣子我們說比較帥一點來。做一日用工人，推用係用工人，也個就是10多件已經25年了。同時還對第2胎人是到第2胎，還有第3胎嘅。4胎雖然冇相同嘅，不過工作習慣老舊，無論年無論ปี。我來嘅年齡係捱爸爸，頭擺吼，96歲是爹阿先啦，就記得到做啦，去上班就對了。8歲就來到強武，到強力子太爺，祖母親妹，一下已經92歲嘅。佢看定用料係可愛，看定佢變做騙人呢，一下做得這個幾多用料食飯，佢嘛一定歡喜。用料咪用啊最歡喜。用辦個？佢用料我咪知㗎，這嘢我咪知啊。用工費就唱起永久唔會散嘅酒席。人工讚。強武嘅指數嘛，希望用料做得一定讚嘅永久保存下去。我某一個都講賣咗那些，我們有一點擔心啦，哈。安排點人冇啊，哈，為保護好好哈，冇咁容易啊。本單對加拿大幾多台灣來，想愛好好嘅享受退休生活嘅強亞線嘅外孫郎吳錫斌，一下撒起用料偏偏嘅管理員，佢係真嘅北埔產業觀光文化協會，愛將用料變做係文化嘅平台。江阿新洋樓，它就是北埔的一部分。將來呢，打算做北埔的文化窗口，就是要推動整個北埔的文化活動。包括它的產業，那我們也提供江阿新洋樓免費供這個協會來使用。我常常圖提到銀行來北部導覽解說，冇因來度倆為數這條路呢來繞，因為落唔得嘛，冇辦法落了地方來參觀。主因那種呢要安排提供了個空間啊，來做文化活動哈。有個想法，我是認為講按照期待啦哈。北埔體用料已經有50多年，還得有人搭到去。雖然佢嘅建築還算係完整，
不过还有一道地方需要整理的。按算过去年2月呢，就要开始来整。下摆就要用姜阿新纪念馆的方式来开放，嘛尊重係文化發通的平台，讓本下那度的人入來看也增油的洋樓建築，來聽姜阿新一生起起落落的故事，讓本人同故事喺洋樓地度一直傳下去。